嗨，大家好，我是冯医生。今天在这里跟大家分享的还是一个男生的案例，还是一个成年男生的案例。然后呢，这个男生最初过来矫正的时候呢，也是觉得他的侧帽不好看，然后上颌是凸的，下颌是缩的。然后呢，这个事情呢，就是他上高中的时候他也有这种情况发现，但是又没有特别的在意，可能上班了之后就觉得对自己的形象管理啊有要求，所以才来做了牙齿矫正。那我们看一下他矫正前的一个情况。大家可以看，其实它真的是很凸的啊，特别是上颌，包括侧帽看它下颌的后缩，真的是一个骨性的，就像我之前讲的，就是一个骨性的下颌骨，这个生枝是比较短的，没有长出来嘛，所以就看着侧帽就比较明显的这种骨性二类的一个面型。其实这个男生呢，我又询问了一下他的病史，其实他一直有打鼾，晚上睡觉有打呼的一个情况，然后呢，从小其实都有张口呼吸的这种状态。但是他也意识不到，可能也没有去在意这件事情。现在睡觉晚上还是逐渐的打鼾，因为他下巴后缩了之后啊，他的气道啊就变得很窄，一直压迫他的气道不通畅，所以这也是很大的一个原因。为什么我一直在说，其实错颌畸形它不仅仅是不好看，不仅是影响不好看，它主要第一个影响你的咬合功能，影响你的生长发育，还影响你的整个的气道的一个通畅，影响你整个的身体的一个状态。有的小孩如果气道不通畅，他大脑缺氧，然后个子也会长不高。其实它是一个连贯性的。那这个男生既然他是成年了，那我们就按成年人的矫正方案去给他设计了。那第一个矫正方案最佳的还是一个正颌手术，他之前也去看过，但是他也是不愿意做手术。那怎么办呢？就通过拔牙的一个掩饰性的矫正来改善了。那首先看一下他有一侧的咬合，看一下牙齿有一侧的咬合呢，也是一个锁颌，咬合也不对，双侧的咬关系，下颌是很靠后的，上颌牙是很前凸的，是一个远中的咬合关系。那经过我们的测量分析之后，下颌牙齿本身有拥挤，还是给它设计了拔除4颗正畸牙来做矫正，大概是用到了骨钉，然后拔了4颗牙，大概矫正的时间是2年半多一点点的时间。矫正后的面型患者还是比较满意的，就是相对于他之前来讲还是改善了非常的多。我们再看一下他的侧帽，其实下颌的生枝其实没有长出来很多，但是整个的面下部的协调性还是看到了，还是看到了改善很多了，就是面下端柔和了，然后下巴感觉就是出来了一点点。那就是它的牙齿的状态呢，就是从前牙的前凸状态到一个很好的复合覆盖，前牙的一个直立，包括它双侧的咬合，还有它上下牙弓的协调，都得到了一个很好的改善。那现在呢，其实这个男生呢，一直现在虽然矫正结束了，我还是让他去看耳鼻喉科，针对他的一个气道的问题，看看有没有一个堵塞呀或者什么的，积极的去治疗一下鼾症。为什么呢？因为这样有助于他的一个矫正后的一个保持。因为他一直如果处于张口呼吸的状态，成年男生的话，他的牙齿有可能经过长时间的这样的一个不良的口呼吸，还是会有复发的可能性的。所以今天在这里给大家分享的这个案例呢，还是回到最初告诉大家的最重要的一个环节，一定要在生长发育的这个时期做正确的事情，及早的把牙齿矫正这个事儿去做了。因为颌骨有发育的时候，我们是可以通过颌骨肌肉的改善来让牙齿达到一个很好的咬合和面型的。如果到了成年再去做这件事情的话，真的是又打钉又拔牙，可能得到了也不是最完美的。